大家好，我是大叔。刘同学呢又出来出征了，和以前一样，那边呢是求救啊，这边呢就继续大闹啊。那不知道呢是不是有皮肤病，怎么能如此的瘙痒？所以呢，如果不是有病啊，那就是有任务。那作为大外宣门的小助手啊，刘同学之前呢是犯了大错的啊，因为呢他把自己的老板啊 Christine Lee 啊，也就是李珍居啊，给意外的曝光了出来。哎，那这人呢是英国情报部门重点监视的红色间谍啊，而当天呢站在他身后的啊，和他男友说话的这个人就是李珍居啊。这个目击证人呢不是网友的猜测，也不是故意抹黑，而是刘同学自己说的啊。而且刘同学不止一次提及 Christine Lee 这个人啊，刘同学敢信誓旦旦的出面回击，就是因为李珍居是他们的法律顾问。而且好死不死啊，在说完这些内容以后呢，刘同学的账号竟然违反了 X 平台的社区准则。那这个呢就是怪异啊，不知道呢是被老板下令封杀的啊，还是被大量举报的，那大家呢可以自由的联想啊。所以呢，这不仅仅是一场闹剧啊，这是一场因红色活动必须隐蔽而引发的世人对红色间谍的声讨大战。而当事人 K 博士只不过是误打误撞被卷入了这个事件中。而现在对抗全网友的不仅仅是刘梦颖一个人，而是一群红色正在大搞认知作战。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一看刘同学的最新辩解啊，看看他想传递的到底是什么内容。大家好，我是本次当事人梦颖。因为这件的事情占用了公共资源，我深感愧疚。作为一个在外打拼的中国人，在这件事情的处理上我确实做得不够好，没能给咱们长脸，还给大家添堵了，真的非常抱歉。不得不承认啊，刘同学和王局处理公共危机的手段极其类似啊，就是继续拉国人引战，然后继续拉仇恨值，转移这个战场。刘同学作为在外打拼的国人，其实完全没有给国人丢脸啊。在我眼里，他最了不起的地方就在于他战胜了自己，赢得了魔粉，轰动了全世界，甚至搞到中英外交大战。而魔共外交部呢，前天还释放了消失的英国商人被魔共打入地牢的这么一个消息，就是告诉世人，英国再响的钢琴声也没我魔共的号角让人入脑入心入魂，我的声音才是绝对的恐惧与压制。首先我承认我怂过，虽然大家一直鼓励我不要逃避，要讲出真相，但我不能理解的是为什么要仗他人之旗灭自己的威风。一个在海外拥有数百万粉丝，具备极大影响力和话语权，靠恶意碰瓷、民主歧视、制造对立等手段，无下限炒作来博人眼球，赚取关注度和流量，进而实现盈利目标大 V， 为什么会被他们拥戴是钢琴家、是绅士，而我一个人微言轻、身在他乡、举目无亲的女孩子，却要被他们人肉、网暴、谩骂，甚至波及工作？其次，我承认我是在英国学习、工作和生活，虽然我不是男儿身，但却也志在四方。但我不能理解的是，我一位中国籍，远走他乡，勤恳工作，想要用自己的努力去证明自己，去改变自己，去尝试帮助更多人改变命运，为什么也能变成他们口中的英国人和崇洋媚外的代表？虽然大家鼓励我讲出真相，但是我不理解为什么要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呢？这句话呢是一个丛林语言啊，说明刘同学呢在国内社会混过啊。他说的意思呢，其实是他已经讲出了真相，但是他不能理解为什么有些国人看了真相后要长他人的志气灭自己的威风呢？这个呢也是一个拉高仇恨值啊。紧接着呢，他就说啊，这个钢琴师有百万粉丝，如何如何碰瓷啊，如何如何恶意诋毁他这个弱势群体。所以刘同学提到了这个民主歧视的这么一个概念啊，这个就是说呢，他才是弱势群体。所以到什么后面啊，什么人微言轻啊，身在他乡啊，举目无亲啊，甚至被人人肉谩骂啊，波及他的工作，其实都是在强调他是个弱势群体啊，还有说他自己是女性啊，在外生活多么不容易。实际上呢，他想传递的是，你们整天叫民主啊，整天却对我如此的区别对待，你们的尊重人权、言论自由、尊重女性呢？所以呢，在我眼里，这是一个对内的变相输出啊，有点像大内宣的言论啊。所以呢，我敢保证啊，如果魔粉为其出征啊，那接下来肯定就是关于这个民主制度的出击啊，什么包括人权啊、言论自由啊、尊重女性等等啊。当然，我也承认我的英语表达不够地道，虽然我在英国工作生活多年，但我不能理解的是，就像善良的人们会提醒你普通话发音不够标准，乐意帮你纠正一样，为什么面对 please、thanks 客气的沟通，
就因为英文沟通的表达歧义，被对方主张母语优势，不直接回答我的问题，把我绕入语言陷阱，用反复套路他人的 not allowed 这套叱咤对立，进而引发冲突。怎么就单方面变成我的问题，变成我引于事出的咎由自取？在此我也承认我不是专业的法律人士，虽然我并没有主张超出个人范畴的权利，但我不能理解的是，就像每个人都有隐私权一样，且对方是获利性质的商业直播场景下，在对方多次把镜头转向我们，我只是请求对方如果不小心拍到我们的 Did you film us in your camera 是否可以把我们的画面马赛克掉或者删掉，就变成了他们口中我用中国的肖像保护权要求英国人遵守。最后我还想说，谁都想要体面得体，但他不能成为别人欺负我们的枷锁。我们常说人敬我一尺，我敬人一丈，尊重和以礼相待是谈成功的前提。我相信大家无论何时何地，哪怕是在海外，他强调的这些什么无语者啊，对他搞歧视啊，没有礼貌啊，设置语言啊、陷阱，设制造对立啊，包括什么话语权、隐私权、女性的权利、种族间的歧视精神等等等等啊，其实这些啊都是在民主社会里非常看重的这些权利啊，他是围绕这些在进行的。所以说刘同学的诛心就在于他把自己变成了弱小来迷惑对方，其实他非常了解民主社会的制度。而且从另一个角度你去想的话啊，他这么绝对的说母语者对他的英文口音有这种嘲讽的嫌疑啊，他是不是也是在制造对立呢啊？其实他里面的每句废话也好，其实都是铺垫啊，就是针对民主里的问题在下药的啊。尤其是下面这段啊，我差点就被他绕了进去。当你碰到类似我们这种已经礼貌拒绝道歉却遭受对方不需要的双方调侃的时候，明知我们是中国人依然对着镜头直播说 There are a lot of Japanese people here. We're here with Japanese TV crew filming about public piano. 我们是日本人，且正在为日本电视台拍摄的时候，当着我们面弹奏侮辱性歌曲的时候，被对方百般刁难，故意碰瓷，甚至未经允许来触摸我们的时候，在保障人身安全的前提下都能够从容反击，更何况保护女性 don't touch her 不是他们口中的丢人现眼。总之这个事情我处理的确实没有那么好，让大家失望了。大家基于事实公正合理的批评和质疑我都接受，我也相信理性对话和尊重多元文化是解决任何争议的前提。我也请求所有关心此事的朋友客观理性评价，勿让偏见和误会进一步加剧矛盾。谢谢大家。 K 博士让他们跳舞他们不跳，K 博士说英国女孩更有趣啊，你要站在红色的思维中呢，这就是不折不扣的调侃啊。但是抛开仇恨和戏耍，你如何定义这个就是调侃呢啊？比如说 K 博士让他们跳舞他们不跳， K 博士说还是我媳妇儿跳得好，那这个时候你怎么定义呢？你难道会说英国人在调戏中国良家妇女吗？还是会说英国人在羞辱中国人不会跳舞呢啊？可不可以就是单纯的就觉得啊，这是一个扫兴的行为呢？因为 K 博士在和他的观众互动啊，这就是一个互动嘛，并没有那么复杂的东西。而且 K 博士确实在知道他是中国人的情况下继续说他们是日本人的，那这个继续说他们日本人有什么问题啊？你调戏还是觉得被歧视呢啊？觉得日本人是歧视字眼的，那么谁就是在歧视日本人？你反感日本人，其他国人还喜欢日本人呢啊！你就像之前我发的两个爱国的小女生，他们还觉得高兴呢，对不对？再有就是说，你如何定义 K 博士就是故意把他们说成是日本人，从而迎合 K 博士的这种商业炒作呢？这里面的问题是，当时的这群人是都拿着中国国旗在后面的，那观众也不是傻子，那么 K 博士在炒作什么呢？至于说魔粉说的 K 博士弹奏的那首所谓的辱华歌曲，如果要是没有他们一系列前面的这些操作的话，我们根本就听不到这首曲子。是你刺激到了人家，人家才弹的这首。而且呢，你要说 K 博士弹奏这首曲子是不是在辱你啊？首先是你要觉得你听进这首曲子是不是在辱你啊？有可能人家就是弹奏这首曲子，然后就是讽刺你，你是不是也觉得这首歌是辱华的歌曲啊？可是明明这就是一个戏曲而已啊，所以所有这一切都是魔粉的臆想，不占理。也就是说呢，当天这帮大外宣如果要息事宁人转头就走的话，我敢保证这个事件不会上升到这个程度。其实整个事件的根本就是刘同学他们在搞大外宣的事情。在刘同学第一个出征视频里，他就刻意隐瞒主办方，对不对？这个就是争议的点啊。在当天 K 博士的视频直播中呢，这个咆哮哥大声说 Don't touch her 啊，这个明显的就是你把一个事件转移到了另外一个事件上，
你再把事件上升到另外一个级别上，其实在任何人的眼里看，这完全是抹粉这群人在恶意挑事，对不对？但是呢，他们要硬洗这件事啊，还在继续出征。所以这个里面呢就说到了啊，那就是我认为他们在搞认知作战啊。这个认知作战呢，就是模糊民主啊，让世人抨击民主里的问题，尤其是道德啊。那他们的这种认知作战呢就很自然，你甚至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正常的行为啊，一点都涉及不了这个间谍行为。他们的破坏是通过一个个的红色思维去破坏的啊，就是用他们的认知去破坏正常人的认知，这个呢就叫做颠覆认知啊。那当年的这个苏联间谍呢就有曝光红色的这种手法啊，他们管这种做法呢叫做意识形态的颠覆啊。那我大概给大家浓缩一下这个叛逃间谍所说的内容啊，就是说呢，这种颠覆啊，它是合法的，而且是公开的啊，都是用我们的眼睛可以看得到的，它根本就不像什么电影里的这种特工啊，那种硬洗一个人啊，就是非常的正常。而且间谍活动呢，是他们这些所有的活动中的一小部分，而大部分啊，他们是用来混乱这个国家的，他用破坏去颠覆我们的认知。他说这个过程呢是一个非常强大的洗脑过程，而且非常缓慢。它分为四个阶段啊，第一步呢叫做去道德化，第二步呢叫做去稳定化，第三步叫做引发社会危机，第四步就是正常化啊。那我发现呢，现在很多朋友呢已经不知道对错了，分不清对错了，为了红色在打架，却以为是在为民主、为国家，甚至呢是为仁义礼智信在打架啊，但是完全就是在为红色打架。也就是说呢，红色这些东西啊已经作用到各位的社会里面了，大家找不到问题的根源。像王志安这类人都是来颠覆认知的，不管他们是不是大外宣，但是脑子里的红色会让世人打架。我说他们中邪，大家也发现了，确实是中邪的特征啊，就是说他们的思维在影响着这个世界，他们的这种思维呢会很自然的让他们与世人为敌，不管好事坏事，只要他们在这种思维里去做事，我敢跟大家说1%做出来的事就是争议的事。但是呢，这群人不知道啊，这种思维不是正常的思维，确切来讲呢，这思维它也不是他们自己的啊，就好像这个人是人，有自己的思维，但是这种思维寄生在他们的脑子里，你只要在某些特定的环境下、事件下，你就会激发这种物质，然后就会打架啊。这种思维的最大特点啊，就是他们真的是觉得自己很委屈啊，是被区别对待的对象啊，而且仇恨全世界啊，这个里面一定有仇恨这个物质。所以说，在了解这个思维的基础下，要想防止这种意识形态的颠覆啊，我们光靠爱国是没有用的，还需要我们团结啊。你还有就是，我们得分清楚自己的国家制度和价值，就是说和红色有什么不一样。打个比方说，就像很多人说民进党独裁，但是换掉民进党就是4年的事情，对不对？可是下一届又是民进党的时候，那这群人心里就会不服啊。那么王志安这类人此时再参与进来烧几把火，那就会加剧这个政权的危机，对不对？可是民主的根本就是民进党绝对不可能独裁，因为台湾的民主进程我们是可以看得到的，它是进步的，是文明的，是改变的。当然呢，民主世界里啊确实有这种隐藏非常深的红色的东西，它是从上一波的红色意识形态的颠覆中留下来的，大家很难分辨出来，但是当务之急我们先解决这一波的事情。那最后呢，防止红色的输入最重要的就是抵得住诱惑啊，所以道德认知是最基本的防线啊，而且必须啊要对和红色不离不弃啊，和红色搞暧昧啊，甚至是剪不断理还乱的这些人或者组织机构有所保留。这种保留呢不是区别对待，它是一种防范于未然，因为这个人或者组织机构它就是有可能颠覆你意识形态的啊，它不一定非得是间谍，但是啊他们接受红色主张和理念的时候，就说明他们的主观思维和认知是受别人影响了的啊，他就会受红色所左右，输出红色的价值观啊。我觉得啊，正常世界的人他和动物世界的人他是不一样的啊，因为正常世界的人性是建立在人性基础上的，我们有血有肉有灵魂，而且对党性是完全鄙视厌恶唾弃的，它绝对和魔共的那套人性理论是不一样的。所以最后呢，我要说一句大实话啊，
有些人呢要不爽这里啊，那你回国就好了啊，也没有人非逼你要留在这里啊，你不爽这里那是你的问题啊，你不爽民主你先回头照照你的共产嘛，对不对？你连共产都说不明白你就直接跳到民主，那起码是没有说服力的啊，甚至呢说多了就会显得自找没趣儿。好了，我是大树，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呢就一定不要忘了订阅、点赞、转发、评论，我们下个视频再见。